秦始皇这一生特别传奇，他身上有很多秘密都是专家想破解的，但因为他陵墓里的机关特别多，人们不敢随意打开，都特别害怕出现意外情况会使人们受到伤害。不过秦始皇祖坟专家已经将其打开了，专家发现秦始皇祖坟时它上面有21个盗洞，将其打开出土了手机电池。考古专家表示跟你没完，这究竟是咋回事呢？这中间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考古专家跟谁没完啊？下面就让我们快点来揭秘吧。根据我们的了解，专家在陕西境内考古研究时意外发现了秦始皇祖坟。当时因为秦始皇祖坟特别神秘，里面也有很多机关，我们的设备技术不是很先进的原因，国家就下令不对这座陵墓挖掘，只派出一部分警察在当地看守。刚刚开始这座陵墓没有出现任何问题，随着时间的不断流逝，考古专家在这里研究发现这座墓葬出现了很多盗洞，刚刚出现的和以前的共有21个，这让专家特别震惊，就立即上报给有关部门对这座墓葬进行挖掘。从这座墓葬里出土的手机电池这种情况让很多考古专家特别气愤，这里面有很多宝贝都被盗走了，他们的价值都很高，这可以说是考古界的一大损失。专家表示我跟这些盗墓者没完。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你们是怎么看待这件事情的呢？快快在评论下方留言吧，我们特别期待您的回复。